Hello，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听这场分享。这边分享的题目呢是创用 CC 在玩些什么？那它的技术含量非常的低，所以呢，如果想要听一点技术的呢，可能要稍微忍耐一下。那这份简报呢是采用 CC BY 4.0工作授权释出，如果有需要的人呢都可以自由的取用，可以做再利用。那我的名字呢是 Rock，那我在2009年呢就在中研院的自由软体铸造厂工作，那这边呢是一个政府补助的一个计划，那这个计划的主要目的呢就是要推广 open source，跟这个开放源代码跟自由软体有关的专案呢，都是我们要去做推广的一个目标，然后我们也会跟台湾在地的一些 open source 的社群做合作。会一起合办活动啊，或是各种分享会、工作坊等等。那2016年呢，这个计划就结束了，我就来到了开放文化基金会。那开放文化基金会这边呢，做的事情其实跟他们的主要目标也是 open source 啊，但是他们的目标更广一点。那举凡呢，像是开放的硬体资料、开放授权等等呢，都是跟 open 有关的，所以我们统称是 open culture，就是开放文化。那这边现在是我服务的单位，那我自己本身也有在参与 CC 全球的社群，然后呢，我也是台湾社群的对国际事务的代表，然后呢，也是CC 全球网络呢，他们有一个会员制度的委员会，那我也是里面的委员之一。好，那讲 CC 它到底是什么呢？觉得好像在哪里看过，对不对？其实呢，就是这些图案，你们大家一定有看过。这些图案呢，会出现在一些网站上面啊，比较常看到。那最常见的就是维基百科了啊。右边这张图就是维基百科呢，它下面都会有列出它的授权方式啊，就是创用 CC、姓名标示、相同方式分享的方式，来把它的里面的内容做一个 CC 的授权，让大家可以自由的运用。那另外一个就是各位来参加的这个 GDV 年会啊，GDV Summit 2020的网站呢，里面的内容也是使用 CC BY 4.0来释出。好，那这个网站呢是政府资料开放平台啊，它里面呢就是会规范呢政府部门相关部会呢，如果要释放一些 open data 的话呢，它应该要遵守哪些规定跟规则啊？那这边的就是政府资料开放授权的一个条文内容啊，里面的条文虽然有经过修改过哈，但是它还是跟创用 CC 授权的姓名标示4.0国际版本是相容的啊，也就是说它有符合一个国际的规范。那么这个 CC 授权呢，就是 Creative Commons，在台湾呢是称作是创用 CC 啊，或者是 CC 啊，但是跟那个 CC Limo 没有关系啊，它是一个全球的性的运动。那同时呢，它也是一个美国的非营利组织，那么呢，它也是一个全球的网络，全球的社群网络。然后同时呢，它也是大家比较了解的呢，就是它是一个法律工具。那么 CC 最初呢，一开始是因为网际网络的快速崛起，大家都知道网络发展很快速，从这个阳光沙滩 BBS 到现在啊，互动式网络，这个各大的 YouTube Stream 的平台，各大的影音平台都非常的蓬勃发展，网络的发展已经非常快速，所以资讯流通的也非常快啊。那么可能一张图片呢，一首歌，透过网络就快速的传播出去啊。所以传统的著作权法呢，它就已经相对的是已经限制了这些知识或者是作品的传递啊。可能受限于著作权的关系呢，在网络上的流通就变得不是那么的方便。所以呢，Lawrence Lessig 呢就成立了这个 Creative Commons 的非营利组织。那他也在2002年呢发布了 CC 授权的工具。如果用一句话来解释呢，就是 CC 呢，它就是说你在不失去著作权利的情况下，可以让别人能够自由的利用你的作品。这就是 CC 授权的目的。什么叫自由利用呢？比如说这个已经进入公众领域的神奈川海浪啊，那左边这张图呢是它的原始的图片，就是已经年代久远啊，因为著作权规定呢是人死后
50年呢，著作权利就会消失，那他所画的作品呢，就会进入公众领域。那公众领域的作品呢，是任何人都可以自由使用，甚至你要拿去做衣服卖都可以。那中间这张图是 CC 所办的一个活动，叫做 Give It Up，就是 GIF 把它们做成 GIF 图片。那你看到这边这只鱼，其实它是会动的，它是一个 GIF 图片。如果有兴趣，可以点这个网站看。点进去这个网站，它里面有很多的公众领域的图片都可以，都已经被民众拿去改成各种有趣的图片。然后这是一个竞赛的活动。那右边这是无尼库真的有在卖的衣服啦，就是一个神奈川海浪的 T 恤。也就是说呢，如果你能够让别人自由的利用你的作品，就是 CC 的目的。那同样的呢，人家的作品用的 CC 授权呢，你才能够自由的利用别人的作品。那么很多人都以为呢 ，CC 授权跟著作权其实是互相冲突的，但其实不是这样子，基本上呢 ，CC 授权它是一个法律工具，它是一定要有著作权的情况下才能够有 CC 授权，没有著作权的，没有著作权利的人呢，就不能把这样作品使用 CC 授权来释出。所以著作权呢，它是保留的所有权利，然后 CC 授权呢，它是保留的部分权利。CC 授权呢，就是把著作权里面规范的所有权利呢，释出一部分，让别人可以用这一部分呢，来自由的使用、修改跟散布。那 CC 的主要架构呢，可以把它分成三层的结构。第一层呢，最外面最底层这一层呢，它是满满的法律条款，这法律条款各位如果去点 CC 网站上面的法律条款呢，是非常多，看起来就很像我们在读法律的规范的时候比较深色的文字，可能比较难懂。那这个法律条款呢，它是给律师看的，因为有可能会遇到一些法律上的问题的时候呢，就会需要由法院或是律师来解读这些条款。那中间这一层呢，就是一般人可读，就是各位刚看到的这些小图示。那这些图示是一般人可以看懂的，也就是说你一看就可以知道它是用 CC BY 或者是其他的授权条款来对它的作品释出。那蓝色这一层呢，是机器可读的部分，那这一部分呢，是为了搜寻引擎而做准备的。那也就是说有了这个机器可读的部分呢，才能够让 CC的作品在网络上流通的时候呢，能够被其他的搜寻引擎快速的搜寻到。那 CC 基本上总共有四个主要的元素，分别是姓名标示、非商业性、相同方式分享跟禁止改作这四种元素。那姓名标示呢，就是 by， 就是说这个作品是 by 谁啊，谁做的这个作品。如果呢，今天另外一个人要拿我的作品去用，他就必须要标示我的姓名，或者是我的笔名，就是我可以自己选择对方要标示我什么名字，这样。那第二个呢，就是非商业性，就是说，如果你要拿我的作品去做商业的使用呢，要拿去卖、拿去赚钱都是不可以的。再来是相同方式分享，就是你今天拿我的作品呢去做了修改，修改之后你如果要散布出去呢，就必须要用跟我一样的授权方式，比如说我是用 CC BY SA， 你就必须要也用这个授权条款来做再散布。接下来呢是禁止改作，就是说呢你不能够拿我的作品去做任何的修改，大概是分成这主要的四个元素。那从这四个元素呢，可以衍生出六种的授权方式。第一个是 CC BY，就是刚讲到呢，姓名标示，姓名标示是 CC 授权里面最主要的一个授权方式，你可以看到所有的条款呢都离不开 CC BY， 这是应该对一个作品基本尊重，就是至少你要告诉我这个作品是谁做的，就是对创作者的一个尊重。那姓名标示相同分享呢，就是相同方式分享，就是说你除了姓名，你除了标示我的姓名之外呢，也要用相同方式把改作之后的作品分享出去。再来就是姓名标示禁止改作，这个就是禁
禁止别人更改你的作品啊。那后面也有非商业性啊，姓名标识非商业性，就是标注姓名之外呢，你不能够做任何的商业利用。还有姓名标示非商业性相同方式分享，就是呢，标注姓名之外呢，也不能做商业利用，同时你也要把改作之后的作品呢，用相同方式来分享出去。那最后一个呢，是姓名标示非商业性禁止改作，就是说呢，除了标注姓名之外呢，你还要不能够改作我的作品，同时你也不能够做商业上的使用。总共有这种六种授权方式，那么这边有一张表哈，是告诉你说哪一种 CC 授权方式呢？它能够更被自由的运用。从上面呢是最自由的方式，下面呢就是最不自由的。那最左边这一个，它有写个 most free 哈，那个少一个 t，大概就是 most free。那下面呢是 least free 哈，就是最上面是最自由的。然后中间这一栏呢是 OER 啊，这 OER 就是 Open Education Resource，就是说它是有没有符合一个开放教育资源的一个规范啊。那开放教育也是 CC 组织所注重的一个课题之一哈，就是说开放教育它的核心主轴就是所有人都要能够自由的存取、自由的利用，所以它的要求呢就是一定要可以改作哈。因为教育这东西一定是与时俱进，一定要能够被修改啊，所以 OER 的最主要的需求就是一定要可以修改。所以你看到下面两个禁止改作的呢，都已经不是 OER 的范围啊。好，那由上到下呢，最上面就是 Public Domain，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公众领域啊。那第二个就是 CC0 啊，CC0 就是。我把我的作品呢视为公众领域授权出去，那它跟公众领域不太一样啊，在法律上的授权范围也不太一样。那公众领域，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呢是一个人著作人在死后的50年呢，台湾法律是规定五十年啊，50年之后呢，这个著作权利就会消失啊，作品就会进入公众领域。那 CC0 呢，就是我自己把这个作品呢。宣布它是一个公众领域的状态哈，我不会跟其他人要求我的著作权利。那接下来下面就是 CC BY 哈，CC BY 就是 CC 六种授权里面最自由的哈，你只要标注我的姓名就可以了。那在下面呢是 BY SA 哈，要用相同方式分享。再来呢就是 BY NC 哈，就是不能够商业利用。在下面呢就是 BY NCSA。除了不能商业利用之外呢，你也要用相同方式分享。那越下面就越不自由，在最下面就是连禁止改作，就是连改都不能改。那在最下面呢，就是不能改之外，也不能商业利用，这是最不自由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为什么要使用 CC 呀？那 CC 授权呢，其实我们比较喜欢把它讲成呢是。它就像是为你的作品发一张名片一样啊。那这个名片上面有什么内容呢？我们常讲的就是 TASL，就是 Title、Author、Source、License 啊，这四个要件啊。Title 就是作品名称，Author 就是作者的名字，就是你的名字啊。Source 呢就是来源哦，你把它放在网站什么网站上面，网址是哪里哦，或是 Flickr 或是 YouTuber，它的来源是哪里？然后 license 就是你授权什么条件给他哦，是用 CC BY 呢，还是 CCSA 的方式来授权哦？那这 TASL 是这张名片上面主要的四个内容哦。那如果你去使用别人的 CC 作品的时候呢，也是要注意，要标示这四样元素在上面哦。有了名片呢，你就可以让你的作品快速透过网络流通到全世界啊。那方便其他人使用呢，他也不用再问你哦，因为上面就有很清楚的标示哈，人家看到是 CC 授权呢，就会知道哦，这东西可以自由的使用，用起来也比较没烦恼。甚至呢，他如果可以改作的话，他也可以跟他自己的作品混在一起，比如说音乐的 remix 或是图片的混搭哦，让这个作品更漂亮，就会产生出更漂亮的其他的作品。那么在使用网络上的资料的时候，这些资料的来源也很重要哈，你可能看到一些免费的素材，有时候呢就没有去注意到它的
授权是什么，也没有注意到它的作者有没有允许你使用啊，或者是有些免费的图片的来源呢，它根本就不是真的免费图片，它可能是别人在转人家的图片上传到那个网站上去的啊。这时候呢，可能就面对到的是说侵权的问题哈。像这个《经济日报》在2019年的文章哈，机器人看书学习有没有侵犯著作权啊？那么这篇文章讲的一个案例哈，到最后呢，他就是建议你说啊，如果你要使用网络上的资料来让机器做深度学习或者机器学习的话呢，其实你比较适当的做法哈，是要去确认你的资料的授权是不是合适哈。那资料的著作权人呢，他也没有允许你使用，以避免日后的争议。那在最安全的情况下呢，就是我们必须要确认我们的资料都是可以合理合法使用的。那最安全的状况就是使用 CC 的素材。好，那我们要如何使用 CC 呢？CC 呢提供一个很好的工具，它是一个 CC 授权的选择器。那你只要回答两个问题呢，就可以去选你的 CC 授权。第一个问题就是你这个作品的改作能不能再次被分享啊？因为人家拿你的作品拿去改了之后，他如果不分享出来就没事，你也不晓得啊。那他如果要丢在网络上公开分享的话，你要不要让他分享啊？那如果不要，你就是禁止改作嘛。那如果你要让他分享的话呢，那就会是别种授权方式，就相对比较自由啊。那你如果连让人家改作之后分享的意愿都没有的话呢，那就会走向比较限制性比较多的 CC 授权啊，可能就是禁止改作那一类的那第二个问题是能不能被商业使用？所以呢，你选了这两个问题的答案之后呢，他就会建议你一些授权方式啊，然后告诉你在网页上应该怎么呈现，你应该写哪些 HTML 的 code 啊，把它放在你的网页上。然后你所选择的授权条款，啊，它的图示是什么？它的图示长什么样子？啊，都可以自己下载回去，贴在你的图片或是网页上面。啊，这是 CC 授权选择工具。那你也可以在 Google 上面搜寻 CC 授权的图片。啊，那这边呢，可以在 Google 搜寻列上面的下面的工具，啊，然后把这个使用权的部分呢，选到创用 CC 授权。啊，就可以找到一些 CC 授权的图的作品啊。当然，你按下去之后呢，这个鬼灭猫可能就会不见了啊。因为这个猫呢，穿上鬼灭的衣服之后呢，可能就有比较大的著作权的问题啊，可能就没有办法用 CC 授权来释出。那另外呢，我们可以用 CC Search Engine 啊，CC Search 引擎呢来做 CC 素材的搜寻啊。这是 CC 提供的一个工具，然后里面呢就可以直接选各种CC 授权方式，选择你要的图片。好，接下来讲到哈，CC 全球网络。那 CC 今年也办了一个全球大会哈，在今年的10月多哈。那这因为是虚拟的全球大会，因为疫情的关系，也是用线上的方式举办哈。大概有1300多个人参加，然后有60多个国家。那我自己有去参加一些 session 哈，然后我的感觉呢，就是它像是一个马拉松一样，哈，持续一个礼拜。这一个礼拜里面呢，几乎24小时都有 session，因为它是开放给全世界各地的人自己举办，哦，也就是说，你想要聊什么样的话题呢，你就可以自己开一个 session。他们就是非常的 open，非常的自由。那 CC 呢，是一个全球的社群网络，它有一个会员的制度，哦。那这会员有分两种，一个是个人的，一个是组织的。哦，组织也可以申请会员。那目前有46国，688个会员参与。那么申请这个会员呢，需要有两个已经是会员的当地社群的人呢，做第一线的审核。那还有第二关的审核呢，会是 CCGN 的会员的委员会来进行审核。那我自己本身也有在这个委员会里面。那会员呢会收到一些电子报啦、最新消息啦、专案补助金呢、CC Summit 的通知等等啊。同时，你也可以申请一些补助，这个奖学金啊，像是他们有这个 CC Certificate 的课程，也有 CC Global Summit 的奖学金。那刚提到的这个 CCGN 就是全球网络的会员委员会呢，这会员委员会里面的工作大概就是审核会员的申请啊、修改这个入会的规则啊。
审核的方式跟制度等等哦。那他们的工具都是透过线上的开源工具，或者是共同协作的工具，像是 Google Doc、WordPress 这些。然后我们也会有时候会召开一些线上会议，会做一些意见的收集啊、分析跟讨论。那这是透过 Zoom 跟 Jitsi 来做。那我们也必须要投票来票选SCOM 的成员。这个 SCOM 就是这个执行委员会，就是在这个会员的委员会之上呢，还有个执行委员会啊，他们是比较负责一些决策面的讨论。好，那么 CC 全球网络呢？CC 组织其实有定的一些目标，总共是有三个大的目标。第一个是开放教育，开放教育呢，就是希望这个教育资源能够越来越开放，走向开放的实践，跟这个更多的完善的开放教育的政策。那 CC 自己也有在做开放教育，那这个是一个线上的 open 的课程，它的教材呢是用 CC BY 的方式，跟 CC BY SA 的方式释出。那这个认证课程呢，它有给教育学家的哦，也有给图书馆员的，那它也有全这个音讯版的版本哦，是给视障的朋友哦，可以用听的方式来学习。那另外，它也准备了 Open Education 就是开放教育的这个素的教材哦，开放馆藏的这个教材。那第二个大目标就是 Copyright Platform 哦，就是希望有一个能够讨论哦，因为参与 CC 社群的人呢，很多都是著作权法专家哦，都是政策制定者，也有很多的社会运动人士哦，所以希望借这个全球的交流呢，能够共享一些资源和资讯哦，来关注各地著作权的修法状况哦，也同时他们会提供一些奖助金给需要的行动方案。那为什么我们要持续关注著作权的修法？刚刚呢有提到说，著作权其实是 CC 授权的基础，没有著作权呢就没有 CC 授权可以用。其实 copyright platform 是有它存在的必要的，因为一个法呢，它不一定会往好的方向修，它有可能越修的越来越不好。像台湾也有很多例子，不用我多讲，大家会来这边参加 GDP Summit 应该都是看过很多案例，所以才会需要我们公民参与嘛。那这个著作权法呢，从50年被修到70年了，其实也造成了蛮多的问题。像这边有这个一个例子，就是丹麦哥本哈根的这个小美人鱼呢，也是因为著作权的争议导致说最近有一个报社呢被判了要赔钱，所以丹麦的维基百科呢就出现了这张图片。大概呢，就是想要讽刺现在这个著作权法哦。如果再不修法的话呢，你以后可能就在网络上就看不到小美人鱼的图片哦，因为它就被要求要下架哦，因为它已经侵权这样子。但它其实是一个已经摆在那边很久的一个历史文物哦，一个风景名胜。那 CC 当初设立的目的呢，是因为米老鼠条款，就是这个 Sonny Bono 法案。那这个法案呢，其实就是被戏称为“米老鼠条款”哦，就是当时呢，米老鼠的著作权呢快要进入公众领域的时候呢，迪士尼公司就到处去游说哦，希望国会通过这个法案，把著作权呢从50年延长到了70年。这个法案通过了哦，杜克大学的一个教授呢，他就说呢，结果2009年没有任何的音乐、卡通作品跟论文呢进入公有领域。也就是公众领域哦，然后这些资源呢，就变得不能再被任何人自由的使用，反而被这些公司给独占利益了。那 CC 的第三个目标呢，就是 Open Glam，就是这个画廊、图书馆、档案室跟博物馆啊。CC 呢，希望这些历史文物呢，已经进入公众领域的画作呢，跟雕像这些能够数位化，并用 CC 的方式授权出来。或者是进入公众领域的方式呢，让其他民众可以自由的利用。那今年呢，可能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有一个 Smithsonian 这个全美规模最大的博物馆跟研究中心的联合系统，它在美国呢，总共有19座的博物馆和美术馆。那今年它就释出了2800多万笔的开放馆藏的资料。那这里面资料里面呢，包含了科学、历史、
人文艺术的 2D 跟 3D 的作品。那这些作品释出之后呢，相信能够给其他人能够拿去做更好的运用。接下来讲到 CC 台湾社群。CC 台湾社群我画了一张小小的简图，大概就是从2003年呢，庄廷瑞老师呢和一些人从这个国外引进的台湾创用 CC， 也在中研院成立一个台湾创用 CC 计划。那这个计划呢，它是跟 CC 组织，就是国际美国的 CC 非营利组织呢签立备忘录的方式来做合作。2017年开始呢，就是开放文化基金会呢跟创用 CC 计划来合作，来跟国外的组织签立备忘录。那2018年开始呢，就是 CC 转变为这个全球社群网络的方式来经营社群。那各地呢就成立自己的社群。那我们台湾的 CC 社群呢，现在总共有20多个人。那我们有一个 CC 授权的讨论区，可以让大家自由的在上面发问各种跟 CC 授权有关的问题。那也是有些人会来问著作权的问题，不过我们还是会就我们所知道的跟大家做解释。那另外呢，我们也有到各地去做 CC 推广的演讲，还有做一些授权的咨询。那这个咨询可能比较像是个人或是企业的一个授权咨询。那 CC 台湾的社群呢，现在跟国际方面的联系呢，有林承夏跟我两个人。我们一个是承夏呢是 Chapter Lead， 我的话呢是 Representative。那这些名称其实不太重要，反正它就是我们跟国际组织在联系的时候呢会用到的一个称呼。那我们这个 Chapter Lead 跟 Representative 呢，两年会进行一次的选举，就是从社群里面做一个选举这样。那今年好像是我们是第二年吧，对，就是连任之后的第二年，所以明年还有一年。对，那这个 Chapter Lead 跟 Representative 啊，它其实有一些任务，大概就是要定期的召开每年的社群的会议，或者是一个小聚会，或是大型的聚会，看你社群的规模。那另外就是转达 CC 重要的消息啦，协助授权条款的翻译啊，网站文件的翻译等等。那每年也会要参加 CC 的年度大会，那因为有时候会开那个代表的大会，代表的会议。那同时呢，我们要去把这个 CC 的社群网站呢的内容更新，也要协助国际间的 CC 事务串联。比如说有一些人会来台湾，要来台湾找 CC 的人，会中文的人呢，然后他们可能会有一些合作或者翻译的事情。那我们也会持续的做 CC 方面的推广，就让更多人知道 CC 这个工具。那这个是 CC 授权条款 4.0 的繁体中文翻译，然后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全中文的 4.0 的条款，那它也是 CC 最新的一个版本。那另外还有我们前阵子有帮国外的人翻译这个公众领域的宣言，它是一个在告诉你什么是公众领域，然后它的精神在哪里，你要不要同意它的一个公众领域宣言。那你如果同意的话，可以在这边签署。那文化部呢也有做这个国家文化记忆库的专案，那这里面是有很多 CC 授权的素材跟历史文物在里面，总共有280万多笔。另外故宫博物院呢其实也有 Open Data 的专区，里面也是很多 CC 授权的文物可以让大家自由的使用。那这个呢是公共事务个案联盟，这是由政大工行系的萧乃仪老师呢跟国家文官学院等等的单位呢所共同合作的一个让呢进行公共事务教学的这些教师呢，他们能够一起撰写个案，或者是把一些已经年久失修的个案呢拿去重新的撰写跟再利用。那这些 CC 的资源呢其实都太多，有点讲不完，如果各位有需要的话呢，可以到这个我们的 CC 社群的网站 tw.creativecommons.net 去找更多的资源。那加入我们的方式呢，可以到我们的线上论坛网站上，跟这个线上论坛，或是透过 email 联系我们，那我们就会把你加入一个，我们有 Slack 群组，我们也有一个 mail list， 你就可以收到
很多呢跟 CC 有关的消息或者是聚会的讯息。好，那我今天的演讲就到这边，谢谢大家。